各位观众您好，跟大家来读一段经文，是《使徒行传》第一章，耶稣给他们门徒的吩咐。我的定位的题目叫做“工人与工作”。第一章第一节说：“提阿非罗啊，我已经做了前书，论到耶稣开头一切所行所教训的，直到他借着圣灵吩咐所拣选的使徒，以后被接上升的日子为止。”他受害之后，用许多的凭据将自己活活的显给使徒看，40天之久，向他们显现，讲说神国的事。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嘱咐他们说：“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听见我说过的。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不多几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他们聚集的时候，问耶稣说：“主啊，你复兴以色列国就在这个时候吗？”耶稣对他们说：“父凭着自己的权柄所定的日时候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说了这话，他们正看的时候，他就被取上升，有一朵云彩把他接去，便看不见他了。当他往上去，他们定睛望天的时候，忽然有两个人身穿白衣站在旁边，说：“加利利人啊，你们为什么站着望天呢？这离开你们被接升天的耶稣，你们看见他怎么样往天上去，他还要怎样来。”工人与工作。读使徒行传会有一个好奇的问题是，为什么耶稣升天以后不叫他们马上去工作？为什么不马上出去布道，还叫他们等40天，还叫他们这一路上的人等候？为什么使徒行传先有第一章才有第二章？原来40天等候才有办法工作，先有第一章才有第二章。工人决定工作，怎么样的人预备好才能做怎么样的事？没有第一章，就没有整个使徒行传，就没有教会历史，也没有华人的教会。工人决定工作，有怎么样的人就做怎么样的事。耶稣也是如此，先成为木匠30年，当他道成肉身来救我们，但是他30天先隐藏，成为木匠才出来工作。人间的历史其实告诉我们呢，工人呢决定工作。最好的例子就是战国最后的时候的张良。张良是韩王的宰相世家，所以秦始皇把韩灭掉，对他来说是国仇家恨。因此弟弟死的时候呢，他不行丧礼，他呢赶快去找大力士，准备刺杀秦始皇，但在博浪沙一击失败了。秦始皇知道你要杀我，因此派全国军队要去行，他就变成官方御方的刺客，到处去追杀他。在逃的过程当中呢，经过一个桥，一个老先生在那边看到这个张良呢去与不凡，决定在他身上呢下一个功夫，看他优秀，但是里面的个性里面急躁，决定磨他。张良走过来，在桥上的时候呢，老先生故意把鞋子踢到桥底下，说：“年轻人，可不可以帮我捡？”哎，老先生，是你自己踢下去，我老嘛。那张良呢，就只好下去捡完，上来以后呢，老先生说：“你可不可以帮我穿鞋子？”真岂有此理，我老嘛。因此，张良穿了以后呢，老先生再踢下去，请他再下去捡，捡完以后呢，再上来穿，穿完以后再踢下去，踢下去以后，请张良去捡完以后再上来再穿，连续这样2-3次以后呢，老先生说：“孺子可教也。”几天以后我们在那边碰面，我给你特别的东西。结果约定时间，张良到的时候，没有想到老先生早就到了。年轻人爱睡懒觉，不可以。在一次聚会，在约定下一次，几天以后，张良到，老先生早就到。挨了一顿骂以后呢，第三次他学懂了，前一个晚上不睡觉，就在那边等，半夜老先生到了，孺子可教也，当场就给他太子兵法，姜太公兵法，
张良就靠姜太公兵法帮助刘备跟韩信萧何把秦始皇帝国灭掉，把项羽的帝国，把项羽整个拉垮，因为工人被预备好去做他的工作。苏东坡解释整个张良在桥上这一段是整个春秋转到汉朝当中一个关键性的一个事件，工人被预备好才有办法去做工作，神所用的人像摩西，现在旷野被磨了40年，上帝才用他。保罗到大马色路上的时候呢，在遇见耶稣的时候先被磨练有相当长的时间，神要用人常常是先看工人预备好才做他的工作，怎么样的人做怎么样的事，这个原则来看使徒行传第一章就对了。耶稣没有叫他们马上出去布道，先预备这个工人40天，栽培他们，帮助他们，塑造他们，有第一章的使徒行传，才有第二章彼得站起来5000个人3000个人悔改信主，教会马上就成立。没有第一章就不会有第二章第三章，因此第一章的工人的预备帮助我们，你要被神所用啊，就需要这几个原则。第一个，忘记背后的人，忘记背后的人，上帝要用你的话要把你自己的过去的背后丢在旁边。这120个人当中呢，有彼得，有约翰，有雅各，这些人都有失败过，像彼得三次不认主，因此约翰福音21章就帮助耶稣，就帮助他呢，你爱不爱我，问他3次，让他被肯定，让他被帮助，让他学习忘记背后。失败的人神能用，彼得就是最好的例子。约翰福音是结束在21章，因为约翰呢就记载呢，彼得呢从3次不认主无颜见江东父老当中呢，因着耶稣3次爱他的激励，因此站起来从失败当中走出来。你如果是失败，最好的道路就是到耶稣那里去。耶稣如何帮助彼得败不复活，照常可以帮助你败不复活，上帝就用您。原因很简单，因为耶稣也曾经败不复活过，耶稣死里埋葬复活，那个能力会荫庇你，就像帮助彼得也会帮助你，也会帮助像雅各、约翰嫉妒狭窄自私抢上帝宝座右边左边这些嫉妒小气自私败坏，现在要学习这些门徒一样先上马可楼，学习忘记自己，因此忘记彼此，更多的对其他弟兄姊妹，对其他人有含恨的，这个时候赶快到马可楼面前呢，求十字架的宝血遮盖你，学习这个忘记的人，忘记背后的人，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人，包括女性。这120个人当中有一个就是耶稣肉身的妈妈玛利亚，这个玛利亚经过许许多多，当圣灵告诉他说，天使告诉他说，圣灵要在你身上感孕道成肉身的时候，就要忍受婚姻社会生产许许多多的压力，但是呢玛利亚也学习一个功课，忘记背后，他呢上马可楼，当耶稣复活升天，他呢把耶稣的弟弟雅各带到他们的救主面前敬拜真神，敬拜耶稣，然后忘记背后，满足消失在新约，忘记背后过去许许多多的忧愁、眼泪、忧郁症，很多的痛苦，很多的挫折，耶稣可以洗干，玛利亚照常可以洗干你的眼泪，可以帮助你能够瞎眼看见，帮助你从黑暗当中走出来。那因此呢，要学习这些门徒一样上马可楼，成为一个忘记背后的人，让耶稣的能力荫庇你，让败不复活、死里复活的耶稣成为你的依靠，你就成为工人，预备做他第二章所要做的工作。就第一个，忘记背后的人。如果你不能忘记背后，你很多仇恨、很多痛苦，不要忘记很多人间的文学作品，像《基督山恩仇记》，就记载那个仇恨一直在，因此不愿意忘记背后，最后就是要来报复。这个时候只有一个地方可以帮助你，就是耶稣的宝血遮盖你，成为一个忘记背后的人，否则你一辈子不能被神所用。第二个原则，读所当读的，读圣经。
很稀奇是，路加写信给提阿非罗，其实提阿非罗出现两次在圣经里面，一个就是使徒行传，一个就是路加福音。这个医生被神感动来帮助提阿非罗写了两本书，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占了新约的30%几。上帝借着路加来帮助提阿非罗，其实也帮助我们。你要被神所用啊，要看重圣经，读所当读的，要读神的话。其实耶稣跟门徒在一起40天呢，就是向他们来教导他们，来帮助他们讲说神国的道，在教导他们。你信主以后呢，不要忘记读神的话，读圣经，祷告，让圣经，让神的话来栽培你，来浇灌你，来塑造你，把世界观改变，把整个价值观改变，把很多败坏洗干净，把个性改变，读所当读的。这些人40天之久呢，读神的话，生命改变。如果你肯读神的话，你不要忘记呢，即使你不是一个大学教授，上帝能够用你；即使你不是高知识的人，很稀奇，会影响高知识分的人。最好的例子就是中古世纪最被喜爱的一本灵修书，就是《天路历程》，John Bunyan。班扬先生呢，竟然影响到 C.S. Lewis， 英国最重要的文学家、布道家，在20世纪。C.S. Lewis 受他影响，后来他还发觉John Bunyan连国小都没有毕业，因此 C.S. Lewis 在《The Mere Christianity Today》里面呢，就记载呢。John Bunyan本身一个国小没有毕业的人，竟然写出这么好的《天路历程》，影响到一个大学教授，影响到英国的一些复兴，说明什么？基督教就是一个教育的宗教，圣经本身就是一个教育，圣经可以叫愚顽人有智慧。如果你多读圣经啊，就像诗篇19篇一样，它叫愚顽人有智慧，神给你智慧，不只是给你知识，给你智慧。因此，你开始学习耶稣，他呢10几岁的时候，在圣殿里面一边问。一边听，读所当读的，被神所用，一定要用神的话来栽培，来造就你自己。读所当读。第三个原则，靠所当靠的，靠什么？圣灵。耶稣嘱咐他们说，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所听见过的圣灵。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不多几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靠圣灵，使徒们要开始出去布道的时候，如果没有圣灵，没有能力。那个能力来源，1章8节讲得很好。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就可以在耶路撒冷、在犹太全地、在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果然，使徒行传就发觉呢，在耶路撒冷。彼得2章讲到3000个人信主，4章5000个人信主，整个的原因是圣灵在彼得身上的工作。圣灵在彼得身上工作，也在7章施提凡身上工作，也在8章呢，在撒玛利亚人身上工作，甚至也在8章呢，腓力传福音给安提阿伯太监，结果一传福音给他，福音就传到非洲去。13章，上帝的灵也感动保罗信了耶稣，然后16章，保罗被神的灵感动呢，福音传到欧洲。所以这边所说的，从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到地极，果然在使徒行传2章、3章、4章、8章、10章，哥林流彼得一讲到也是如此，罗马的官百夫长。因着彼得一讲到圣灵就降临在罗马的官，因此福音就往外扩散。还有16章，保罗一讲到福音就传到欧洲去。靠所当靠的，我们不是凭势力，不是凭才能，即使也不是凭你自己对原文希腊文的了解，那个很重要。但是如果彼得2章的讲到，如果你用彼得的讲到一次不漏的背出来，甚至用原文希腊文背出来，面对多少人，其实不会有人信主。原因在哪里？原因是有圣灵的感动，有圣灵的感动。你要常常靠着圣灵的感动，圣灵如果降临在你身上的时候呢，就感动你，就有能力为主做见证。
很稀奇，我们在儒家背景的人一定要留意啊，就是我们有士大夫啊、工农阶级的观念的人呢、啊，不要忘记呢，圣灵降临在您身上，是任何人只要降临在他身上，就必得到能力，没有任何阶级的限制。彼得是渔夫，斯提凡是厨师，保罗是博士，任何人只要圣灵在他身上工作，就必得到能力。原来凭的是不是势力，不是学问，不是知识，靠的是圣灵在一个人身上。因此像彼得可以站起来一讲道，3000个人、5000个人信主，斯提凡一讲道，福音就传到非洲去。所以要学习靠所当靠的。也难怪 Felix Bruce， 这是19世纪末的最重要的一个牧师之一，说上帝不看你自己的学位博士，上帝看你有没有钉痕的手，有没有圣灵的感动才用你。因此他们就是要在耶路撒冷等候圣灵降临，帮助我们提醒靠所当靠，靠圣灵，不靠口才，不靠你的知识学问。第四，望所当望的，你要成为好的工人，要望对该望的。这些门徒在问耶稣什么？主啊，你复兴以色列国就在这个时候吗？哦，他们关心是以色列的国，但耶稣是教导他们呢，讲论神的国。耶稣说，父凭着自己的权柄所定的是时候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神的国，以色列的国复兴，让将来罗马书11章来去处理吧。你们最要紧的事情呢，是如何明白神的国，而不是单单关心世界上的国。望所当望的门徒，如果单单关心以色列的国，福音就不会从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地利亚往外传。在一些国家里面，如果不懂得把福音，没有广的爱啊，你关心的不是神的国，而是关心小小的国，就不容易把福音往外传。因此要学习望所当望的。以色列的整个历史当中，就发现他们一直很关心地上的国。主前167年的马加比革命，说实在的，是为了以色列的国。主后70年提多将军把整个圣城灭掉的时候呢，其实最大的关键也是他们关心以色列国。主后132年巴科巴的革命，其实也是因为他们在关心以色列的国。这些门徒其实包括彼得不让耶稣走上耶路撒冷的一个关键，是因为也是有政治弥赛亚的观念。我们要被神所用啊，我们的眼光啊，绝对要从地上的国转到神的国。每一个政党、每一个国家里面都可以有基督徒的，但是呢，这些基督徒的侍奉的焦点是神，不是那些国家的政党。因此你要从神的国来看你的身份。但以理在不同国家里面，在古列、在巴比伦、波斯改朝换代的时候呢，但以理呢不需要像我们儒家的方式是又忠臣，一个朝代王以后要跳楼自杀、跳河自杀。但以理没有这样子，他忠于神，他望所当，他所关心的是神的国，望所当望。华人教会，特别在台湾的教会，我们太多期望在一个政治领袖了，就忘了呢，其实他们不是救主，而且政治人就会玩宗教牌的，你会很失望的。你越把焦点放在这些人物，你会失望的越彻底。早早醒悟过来吧，望神的国，越望神的国，你就会发现世界上的国都是短暂的。最好的例子，以赛亚书36到39章，以赛亚书就38章，当西西家得了15年的寿命的时候呢，39章，巴比伦派使者来祝寿，其实骨子里面是想知道西征的路线值得不值得。这个西西家呢不懂，他把皇宫、把圣殿最宝贝的东西秀给人家看，结果巴比伦西征的路线定了。以赛亚就问他说：“进来以后说你做了什么事？”他说：“我把皇宫的东西给巴比伦使者看。”以赛亚对他说：“你的子孙被掳到巴比伦去。”结果呢，西西家竟然怎么说啊？我自己平安无事，我的子孙呢会被掳？嘿，引刀而待机是他们的事，跟我没有关系。最好我只要平安无事。狭窄到这个地步，一个王把巴比伦引进来，灭掉了南国，也难怪以赛亚书43第1节说要安慰安慰我的百姓，对了100多年以后的讲道。
王，如果你是变成你自己教会的主宰、元首、救主的话呢，你会就看到以赛亚书对西西家的失望啊。因此，耶稣教导门徒们，你要学习把眼光放在神的国，不要放在地上的国。因此，学习不同政党的人的基督徒去爱他们，不受任何影响。其实，越 C.S. Lewis 讲得很好，越是对永生盼望的人，越能够对今生带来改变。你焦点放在越今生的人，不可能改变时代。越是望所当望，望神的国，能够把神的福音传出去，这个才是整个华人教会的祝福。所以不要太多的兴趣在政治，其实政治可能好，其实灵性往往可能会更暗淡。学习望所当望的。第五点，传所当传。你除了要忘记背后，你除了要读所当读的，除了要靠所当靠的，望所当望，不要忘记传主的道，要为耶稣做见证，为耶稣做见证。你的焦点是传主的道，因此这些门徒呢，学会了不是传地上的国，传天国。第二章开始传主的道，已经不再关心以色列的国，让上帝来处理。传主的道，传所当传的。因此第二章彼得出来讲到，保罗出来讲到，都是传神的道。基督徒被神的爱预备成为好的工人，就要开始传主的道，更要学习呢，带着一个永恒的眼光。什么永恒的眼光？这个耶稣，你看他如何升上天，他还要如何再来。门徒懂了，原来这个耶稣只是短暂暂时离开，他还会再来的。原来永恒的 眼光来看，耶稣还要再来收割的。因此就一个永恒的眼光，主再来的动力，开始出去传所当传的。基督徒就要带着一个永恒的眼光，看到主还要再来。影响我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就是斯布珍，英国讲道王子。他所牧养的教会呢，后来是变成20000个人的大教会。这么大教会，他一直讲道起来，他会紧张。这么多人，他怕耽误大家时间，学会一个功课。学会什么功课？每一次讲道之前的时候，常常提醒自己，主啊，让我看这些人的上面的十字架，白色大宝座，提醒自己，这些人我如果不传所当传的，那一天在白色大宝座面前受审判的时候，怪我施不真，你为什么不把十字架的救恩传清楚，让我在白色大宝座面前受审判？带着那个永恒眼光，求主使用你成为好的工人。知道白色大的宝座面前，这些人会不会怪我们？尽心传，只有一条道路：耶稣死里埋葬复活，传所当传的，让神的救恩借着你传出去，成为工人，去做他的工作。你愿意这样成为这样的人吗？你低头来祷告，天父帮助我们成为合你心意的工人，忘记背后的败坏、软弱，宝血遮盖我们，让我们读圣经，靠圣灵。开始望神的国度，传你的再来，这样祈求感恩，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祷告。